对，关系法总共有45条啦。事实上，大部分的条文都在讲组织跟制度，谁负责什么，全国人大负责什么，谁负责什么，哦，这种一个概括性的规范。美国人紧张什么啦？这个是美国人常常干的事情啊，是不好紧张大陆在这方面要把体制化，要依法治国，所以把这些规定稍微比以前更加详尽一点。但是比较关键的是第33条了哈，对外关系法第33条哈，他讲的有很有趣哈。他说，对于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危害中华人民共和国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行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有权采取相应反制和限制的措施。也就是以后任何人损害到了国际法、国际关系以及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基本利益，那中华人民共和国要采取反制跟限制的措施。就刚才赖教授讲，我找你美光开刀就根据这个法律啊。哎，我华为被你打，哎，我要买一点这个辉达的 AI 晶片也被你修理，是啊，你这个也不行，那个也不行，对，哦，就你说了算了，那我难道不能反击你一下？美光只是小菜耶，跟那个华为手机被打趴在地上，那个天差地远啊。大陆上当时不管是因为主客观没有采取对等相应的反制措施，可能有它的时空背景。那现在呢，不一样啦，对不对？哦，各级政府官员你们要根据这个法律，每一个人该负责的做些什么事情，哎，不一定完全在科技对科技啊。有时候你打我科技，我打你商业啊，是，对不对？有时候你打我商业，我打你运输啊，对不对？有时候你打我运输，我打你航空啊，对不对？大家一毛对一毛，一顿对一顿，大家来要联合的时候联合，要斗争的时候斗争。可相对它有很多的，也有相当的规定，要依法保护啊，要来维护安全发展的利益，那维护中国公民跟组织的合法权利，也就是中国公民跟组织的合法权利要被保障啊，要被维护，不能是被伤害以后毫无动作。是，这是一种宣示性。那所以根据这些东西，要么告诉全世界说，中华人民共和国现在的不是打不还口，骂不还手。啊，你不能再说我是什么战狼外交啊？对，我现在不是战狼。我是合法的狼，不然大家试试看。先补充一下前面的反间谍法，其实反间谍法我们直觉想好像是中美关系，其实啊，更严重的是中日关系。这个前一段时间，这个林芳正访问这个中国的时候，还特别提到说，有5个日本公民啊，在中国被依反间谍法来拘捕。反间谍法不是新的法，是2014年就通过的法律，只是2023年修正而已。那陆陆续续已经有了10几个日本的公民了，用所谓的研究名义啦什么的名义啊，窃取中国的机密。所以不要以为说每次日本哦、美国都宣传说，哎呀，这个中国窃取哪一谁的专利啊、谁的机密啊，日本干的事还多啊、可是日本也不是省油的灯啊。是他对有一个中国籍的这个学者在日本、做研究、什么一个综合产业研究所研究，他就找一个名目说他把他的研究数据泄露给他另外在中国教书的那个理工大学，他说的学术机构，他说这个学术机构跟解放军有关系，所以就把那个中国公民抓起来当人质，所以双方在谈判当中，所以没有反间谍法哈，有时候会让你这个挨打跟被动的地位，所以不要只想美国，日本更严重啊，这一点大家特别注意。至于叶伦要拜访这个中国是很正常的啊，比如举个例子，我想跟韩冰借钱，哎呀，韩冰借我10000块，韩冰不在没关系，我打电话，打电话不在，我到他家门口等，他家门口门不开，我再敲门。一样啊，叶伦是要来中国借钱的嘛，哎呀，借钱的人总该有借钱的那种努力嘛，哎呀，哎，我要去拜访你，哎，这个，哎，赖教授，你明天中午有没有空啊？请你吃个饭啊，啊，这个我手头上比较紧啊，不多，借我1000亿美元就好了。我借你钱，你来打我？哎，当然找你嘛，不找你，你怎么借我钱？
A 轮现在就是要不断的找中国，我要去访问啊、嗯，可不可以跟你聊一聊啊？那这个我美国这个公债还不错啊、因为最近啊，因为业务扩大要发行这个1兆5000亿的这个联邦政府公债啊，可不可以请中国帮我买个1000亿啊？那最好买个2000亿啊，能够买个3000亿更好啊、就是借钱嘛。他现在会讲这已经很好了，以前当黑道大哥的时候。跟我们打一通电话，中国人民啊，明天早上打多少钱到户头里面去？以前是这样干的、台湾就是这样干啊，对日本就这样干啊。那现在中国啊，告诉你美国说，不可以再以实力地位对中国这样以上对下讲话啊，动不动就用了拿个拳头在那边比来比去啊。所以现在比较客气，可是你知道吗？那种哈、那种年老色衰的这种黑道老大哈。还要维持一点尊严啊，还要稳点立场啊。虽然说明明就是要到中国来借钱，还故意讲一声：“哎，阿斌啊，我还是老大哦，我还是道上的名号哦，我还要注意江湖规矩哦。”哎，维持绷个皮绷一点啊，这个没办法，美国人就是，可是明明就是要跟他借钱啊，对啊，软囊羞涩啊，是，对啊，那还要绷个皮，哎，月仙啊。最近大哥手头上不太方便啊，你可不可以尽小弟的义务啊，打你1000亿，还讲这么语气啊，对不对？管你也看不起我的。可是美国人就是这个调调，中美关系其实说轻松也轻松嘛，因为中国大陆就是你解除你上回的制裁开始嘛，你上回的制裁解除了，又光部长见面不是问题嘛？是啊，还有制裁名单里面还有其他人啊，那就顺便一道吧啊。那你这个不愿意，正在外面打转，对不对？对。又说绝不取消对李尚福的制裁。李尚福被你制裁的理由是什么？第一个说李尚福去买什么俄罗斯的 S300 还是 S400？第二个说李尚福去买那个苏凯35。哎，奇怪了，印度也买了，你怎么不制裁？没就没道理吧？啊，所以你是怎么去找茬嘛？如果你今天说，哎呀，全世界的所有人都不可以买。这个俄罗斯的武器买了我都要制裁，那你的制裁人可多了，可是你要偏偏只挑中国，而且只挑李尚福，你不欺负人吗？那你竟然要欺负我，干嘛还来跟我谈呢？讲这个东西，美国人就在正本清源嘛，绕来绕去干什么？不是已经面对面可以谈事情，还找什么发言人讲的有的没有？对，至于那个所谓的留学生问题的时候，美国抱怨说，我只有350个啊，你就几十万，你美国有没有搞错啊？中国现在每一年事实上存在中国大陆的留学生多少？到中国留学的留学生多少？50万。50万。那你美国最舍不去啊，还关那个什么孔子学院啊，反中反到底啊。对。为什么日本派那么多人去中国留学？韩国也派那么多人，东南亚国家派那么多人，非洲中南美加起来至少50万。那怎么会美国变这么少？啊，你美国自己不来了、对，你美国反中反到那小孩子，你们脑筋都有问，脑筋都有洞啊，对不对？你孔子书院你要关了，孔子书院是什么？间谍团体是吧？学书法、学唐诗宋词就会变间谍，是不是？跟刚才那个赖教授在讽刺他们一样，那气球间谍不回传叫气球间谍，你讲给不能讲那脏话，是，对啊，所以美国有时候很说。美国明明是一个有很伟大的历史，而且在一次大战、二次大战表现非常好的国家，怎么沦落到这样子呢？沦落到这些新的这一代的官员都一代不如一代啊！就跟中国我们那个唐朝要亡的时候，以前都唐高祖、唐太宗，到最后唐哀宗、唐衰帝，对不对？已经到阶段了嘛，所以有时候越讲越气，有没有？不争气就这种到这种地步啊！所以你就好好坐下来说好啊，你就350个，那跟中国先，我们建立一个留学生交流中心，让你中国大陆可以派人到美国去招揽。那你派美国到招揽，你就把它当间谍看待。有很多学者参加千人计划，你又把它当间谍看待。所以难怪从以前，其实美国在中国的留学生也很多，好几千人，就最近少到是在350人。那是你美国的因素，难道是中国拒绝你吗？对。中国每一年50万个留学生，请问你。他会在意你那个350个、3500个、350000个吗？没那么小气啦，我跟你讲，这么说了，它其实就是一款滑行炸弹的概念。因为滑行炸弹哦，这个我们知道，在俄乌战争里面，在4G外的时候哈、让这个炸弹精准的自己去滑翔，
去投射哈、啊，炸毁这个乌克兰的这个坦克车啦，或者基地啊等。他现在是同样的概念啊，就是要打那个鱼雷。以前的鱼雷就是我从船上鱼雷，那鱼雷在水中在滑行的时候，速度相对会比较慢。那当然潜水艇的速度也不会特别的快，水面的船舰速度会比较快。他现在的概念是说，那我就是发现到你的潜水艇在哪里的时候，我用高空的飞机投射一款可以从空中呢，大概滑翔了七分钟以后就到达了水面，然后到达水面以后，它的滑行翼就脱落，脱落以后呢，它就变成一个水中的鱼雷，已经很接近你潜水艇的时候就直接攻击，因为在水底下哈，如果是水里的鱼雷发射的话，很远的时候可能潜水艇就声呐都侦测到了，可是如果空中来攻击的时候，是直接投射到很接近你潜水艇的地方，就才进入水里面来攻击你的时候，潜水艇的逃，这所谓逃闪躲的几率会比较低一点呐、啊。哦，应变来不及。对，但是问题是，中国大陆做这种滑翔导弹的技术、炸弹技术，哎呀，不会比你美国差啦，对不对？哦，哎、没有说你会特别行的，就只是从空中，第一个侦测本身不是靠这个滑翔炸弹能够侦测，还是靠其他技术侦测的嘛。对不起啊、哦、我是哥伦比亚大学经济学博士班出身的、哦、我对很多政治人物、哦、动不动的雷根经济学啦、安倍经济学啦、拜登经济学，把经济学挂到他的名字底下去，可是好像没有个大学开这种课啊，嗯，没有这种课、啊、所以算是学吗？不算吧。可这些人为了要脸上贴金啊，就会搞个什么经济学，不行，你就简单讲说你的经济政策不得了吧。你有学问吗？没有学问干嘛经济学啊、欸、他真的有个名词就 Bidenomics 啊。哎呀，就创造宣传名词嘛。好好、啊、以前不是 Reaganomics 的都有嘛，对不对、哦真的要讲经济学讲经国也可以啊，对不对、哦、所以、哦、这种乱取名词、哦、让我觉得实在是很反感。那至于他的经济政策啊，你说好嘛谈不上好，不好嘛也说不上不好，简单讲就是一手货币政策紧缩，利息不断的提高，嗯啊，解决俄乌战争带来的通货膨胀，对，一手不断的扩大财政赤字，用财政赤字去支撑起经济的运作，嗯，所以虽然呢、啊、没有太大的损伤，但至少经济增长率还有1%，好、哦，很多人的赞美不得了，1%哈。中国5%，他说中国经济很差，对、啊、然后美国1%说美国经济很好，对，这个我也不太懂，这个，哎，这个真的超乎那个。哥伦比亚大学有三个诺贝尔经济学得主教我经济学，都没有教到这一招，是吧？现在差很多哎、欸，我这很难去解读他们的说法了。所以他现在这样子引以为傲，而且他常常讲说，你看就业市场现在表现得有多好。虽然在逼着叶伦去跟中国大陆借钱啊，因为你财政赤字没有钱啊，就这样来的啊。所以借钱来撑经济，然后这个叫做拜登经济学。哎，我怎么叹一口气啊？我不晓得相信张忠谋还相信雷蒙多啊。张忠谋说美国没有发展台积电，发展那晶片制造的这个条件嘛。啊，不管是土地啦、人工啦、水啦、电啦、场地啊等等，都不到的条件，成本就会非常的高。那美国是用政治力强迫你们大家去，那大家去能不能这样哇？哎，我好像是我今天有晶片制造厂，有设备厂，然后又有上游的材料厂，我这样兜一兜就可以把这个供应链就串起来了。哎，如果这么简单，张忠谋干嘛那么辛苦啊？这雷蒙多喊一喊就有了，注定失败。为什么？一只看不见的手是靠价格运作，不是靠政府官员运作的。你今天中国大陆哈、哦、做出这么样的电动车的产业链。是政府官员英明决策，但是还是靠市场力量去运作的。但你请问一下，你雷蒙都是什么咖？你是张忠谋吗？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样样成本就高了，就没有竞争力。他只能限制什么？哎呀，打压！哎呀，台湾呢、啊、不要生产那么多订单，移到那边去。没有问题啊。你如果说苹果手机下到这个美国的台积电，那成本高了以后，你是要让台积电的利润减少，还是要让你的苹果手机的成本垫高？你这两条路嘛。是。那你苹果手机成本垫高的时候，你要不要卖更贵？嗯。那最后的策略一定是想办法把台积电利润往下杀。所以为什么到美国设新厂的时候，为什么台积电没有庆祝行情，反而股价下跌？就这个原因嘛。全世界设新厂的股价都会跑飞上去，
特斯拉在上海工厂一开幕的时候，股价飞上冲天啊！为什么台积电在亚利山大的亚特兰大的工厂开了以后，股价嘣的掉下来？道理就是人家算准了你的成本比较高嘛。照道理规模越大，成本越低，利润越多。那开工厂越多，利润越少的。而且美国简单讲就是强迫台积电性骚扰台积电。你说 OPEC， 我们就干脆讲就是沙特阿拉伯了，中东国家沙特阿拉伯的领导嘛。因为他是里面的老大嘛，那为什么会这种情形？哎，我想说哈，铜板哦，不会一个不会想，一定两个会想。第一个就是沙特的政策老是不喜欢配合美国，最近尤其最近时间，美国说东他就向西，美国说增产他就减产，哦，搞得美国跟西方的媒体真的非常的不开心。哦，第二个呢，西方的媒体哦，就整天就戳沙特，哎，对你这里不对，那里不好，哎，这里发烧，那里感冒，所以本来就是相互看不顺眼嘛。那沙特讲说，好了好了，老死不相往来，我现在开会了，你给我滚远一点啦，我也不需要你报了，我也不需要你给我发布新闻啊，哎，不会随你便啦，哦，你来的就是整天要扩大解释，说谎一大堆。然后道听途说，哎，那个赖教授好像这么讲，哎，那个韩明常这么讲，然后自己就编一大堆去写文章。彭博本来是一个很有公信力的一个经济新闻社哈，是最近也犯了这个毛病。对啊，不管只要谈到中国哈，谈到沙特哈，哎，论的不符合美国意思哈，有时候就是不晓得是记者呢，还是编辑台呢，还是哪一个管控有问题？对，反正出来的东西就是会哈。哎，明明讲你好好，会看你一刀，像干这种事情啊。那《华尔街日报》以前也正正经经哦，以前我们在念书的时候，每天被教授强迫都要看《华尔街日报》的。那看美国新闻很正常哦，看到外国新闻，我经常心想，这不是假新闻啊？这种事情干多了，当然就觉得假新闻。那沙特当然没有有些国家哈，People's Republic China 那么大方哦。他根本直接把记者赶走了，对不对？是。那现在让你们在门外吃便当，已经待遇够好了啦。日韩货币互换协议其实可有可无了。为什么可有可无了？因为他们中间的老大叫美元。别人可以不对美元哈，稍微这个抗拒一下，爱用不用哈。那有些拿不到美元呢，也想要找别的东西互换货币，比如说阿根廷跟人民币。巴西货币跟人民币，好，还有这个沙特啦，可人民币，或者甚至于法国、日本、韩国，你们偶尔自己相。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我们全都遇到过。但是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这里永远不断线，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节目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